怎么用舌象来看胃部疾病？我们叫一寸胃阴一寸金，胃阴不足百病生，一个方子来帮你滋胃阴养舌裂。什么意思？就是裂纹舌嘛，对不对？现在很多人呢都有这个老胃病，我们常常说这个十个人呢起码要占到八个九个，症状呢就是平时恶心、嗳气、呕吐、反酸这些情况。那像这些胃病呢，治起来是又漫长又痛苦，我们不如在很早觉察到的时候去预防，不要等到病出来了再去治。我们该怎么去预防？怎么能发现这个胃病上的信号呢？下面呢我们就结合舌象来讲这个问题。首先看这个舌头，这个就是典型的胃阴亏虚。其实胃阴亏虚的人不多，现在因为这个阳分虚的多，气阳两虚的多。但这个典型的胃阴亏虚，这个呢三个特征，就像一个是我画出来，第一中间的剥落苔，就包括地图舌，很多小孩子都有。如果小孩子的话，因为小孩子呢是由于他那个饮食不当嘛，如果成年人这个一定要注意，像这种中间少了一大块，而且颜色微红。第二个呢就是这个裂纹多，尤其是这里。有的是细的，有的是很深，像这种细小的也是裂纹，虽然都分不到这个中区，我们看了它还往外延伸。第三个呢，就是舌头的两边，来我们看这个苔是黄腻的，包括根部，特别是舌根部还有少量的这个红芒刺，这个上面不是很清楚。有的人说，哎呀，我的舌头根部有红点，那我们常常用这个清理下焦湿热的办法呢，那它的红点能消除，但是不是说所有的都能消除的，就是说有那么一种，就是说大部分这种红微热，在我们中医上这个基础的判断还是对的。那分析完了整个舌头的特点，我们就可以判断了，它这个又是裂纹，又是剥落苔，这个典型的这个胃阴不足。中医讲，舌为胃气所熏蒸而至，就是这个舌。胃阴一亏虚，舌头上失于津液的濡养，就相当于大地干旱缺少水分，出现裂纹是这样，舌头上缺水，同样也会出现这个裂缝，再加上这个阴虚的内热，所以这个舌苔呢也有黄腻的地方，但是呢，过于熏蒸的时候呢，它就出现了这个没有苔的地方。一般这种舌头的人呢，平常就也容易腹胀、腹痛、嘴巴干、小便黄、大便不成形，特别是有的呢，还有男科问题。你不要觉得这个脾胃问题只是脾胃问题，其实很多问题是相关的。你像这个当时可能就是除了胃的问题，最主要就是一个男科问题，总觉得自己能力不行，因为他还有这个下焦湿热嘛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益气健脾、养阴生津。你可以参考一个党参石斛汤，这个呢主要是一个党参、石斛、麦冬组成的。这个党参呢有益气健脾的作用，石斛呢是补阴虚的，麦冬呢是一个养肺胃之阴的药。我临床上常常用麦门冬来滋养一切的阴液，中焦的脾胃了、下焦的肾呢，我们都可以，当然要搭配，只用一个麦门冬不行。这个方子呢，针对这种情况呢就很好，他们搁到一起呢就起到一个益胃生津的作用。如果说你也有这个胃阴亏虚、湿热蕴结、胃胀、胃痛，这个方子呢你也可以试试。当然湿热特别重的呢，你要加清热除湿的，至少你要加点薏米仁吧。这个小方子呢泡茶饮也可以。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姐讲到这里，你学会了吗？咱们下期也接着讲。大姐有什么健康问题，可以在评论区里留言。关注王医生，一起做中医传承人。